皇上，里面里怎么样了？韩大人说：“王上，只要看到这四个字，就明白了。”绝处逢起，是，这是薛公入侵的条件。 韩大人说：“此乃两情相悦之良机。”薛公为人如何？别的不好说，但是薛公豪爽，我喜欢。没错，薛公之胸襟，薛公之气度，应理自叹不如井底之蛙。井底之蛙，<笑>不过王兄，有娘和舅公在。 这四个字不好办吧？要薛公入秦，就是为了联齐。薛公逼我绝处，就是在试探寡人的决心。 楚国那个傻太子已经置于齐，齐国自己与楚国修好，却逼秦绝楚，这里面确实有隐患。既然绝楚是为了薛公入秦为相，那么齐国就更当看重齐秦强强之好，而并非齐楚强弱之盟。就算楚国合纵来伐我，我秦国又有何惧呢？齐国可从西北境攻赵。 从南境伐楚，解我困忧，而且米恒仍在齐国手里，因此足可制衡四国。王上说的有道理，当年强楚等五国攻秦，全被父王和张仪破解了。更何况现在的楚国就是一个大空壳子，我国与齐国结盟，薛公坐享之强国。就算楚国合纵来伐我。 我秦国又有何惧呢？王上就这般心仪那个薛公？薛公大意，父秦都不忘母国之安危，是寡人极为敬佩，盼其速来，助寡人成就一番强国大业。王兄说的都对，可是娘这一关怎么过？我又不是自己献私愿，请贤臣入国是为了求强秦之策的。王上。 打算如何绝楚啊？眼下，他楚国刚刚与我大秦修好通婚，王后又有身孕在身，这个时候，如何绝楚？寡人定会出计策，不用你们操心。王兄，楚王军舰。 是寡人与王约为弟兄，盟约于黄金，又迎太子至秦，国交甚欢。可未料太子横杀寡人之重臣，寡人一盛怒，发兵出君王之国界，如今却听闻君王又令太子置于齐与宋平，其与楚皆近两界，古来互为婚姻，所以相亲已久。 而今秦楚不欢，则无以令诸侯，故寡人愿与君王会于武关，再缔盟约，此乃寡人之心愿也。诚请楚王移驾相见为盼。这是王兄命我二人递上的国书。秦王国书还算诚恳。 我国外事，在齐秦两国之间摇摆，确实与人画饼。本王应秦王之邀前去面议，或许可以与秦国重修旧好。王上，秦乃虎狼之国，不可信，更不能去啊。禀王上。 左徒大人，为何要回绝好意，激怒秦国，与其交恶？
臣恐此乃秦王设下的圈套，王上此去会有性命之忧，初一秦屡屡盟约盟好，又屡屡毁约交战，如今秦知我右投齐国，怎会报以善意？所谓诚恳不过是虚情假意罢了。启禀我王，臣也以为去不得。令尹大人，左徒大人，真情还是假意，仅凭猜忌岂能定论？秦楚数十代联姻，血缘相通，我王膝下儿女有多少是秦楚合欢之血脉？如此血脉相连，是令秦楚两国延伸更多怨恨，还是更多情谊呢？米元担忧的是王上的安危，如今已非皇极会面之时，秦王正欲风雨展翅，摆脱已处交好的王太后，之前派营级发兵就是最好佐证。之前发兵为何？乃因我王兄一时心起，杀了秦国大夫。左徒大人，请容本公子冒昧一问，若是秦国公子在我国为之，却把左徒大人一棒子打死，我王是否该坐视不管呢？你，我猜若真有此事，我父王必将为左徒大人讨回公道，亲任仇人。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好了好了好了，秦王羽翼未丰，对太后总有忌惮，不然也不会再娶叶阳修好。当年这秦国太后嫁到秦国的嫁妆还是本王为她置办的。米爱卿，你多虑了，本王与秦王误谈乃是好事，你就不要再危言耸听了。我王贤明。王上，臣以为此事还是不妥呀。王上还是……儿臣愿陪侍父王同赴武关。我儿臣下，本王心领了。不过娘他们也不敢对本王怎样。王上，本王去去就回。白起接下来旨，请王上恕罪。白将军，白将军客气什么？寡人知道你去练兵，等等不妨事。几日不见，白将军越发的英俊威武了。王上谬赞，白起实不敢当。二舅公一直夸奖将军，寡人也一直以为白将军是我秦国足以靠的大将之才。不过寡人倒未曾料到，白将军的书房里却无一册兵书啊。王上有所不知，王上稍等。兵者，国之大事，子生之道，存亡之地，不可不察。如何察之？兵者，诡道也，不能而示之不能，用而示之不用，远而示之近，近而示之远，颠倒瞒骗，以假乱真，攻其不备，出其不意，此乃兵家之圣，不可先传也。兵法中可有对将军启发至深之语？当初看时，只觉得满纸皆是精粹，深感自身渺小粗浅。孙子云：“兵无常势，水无常形，能因敌之变化而取胜者，谓之神。”又云：“知己知彼者，百战不殆。”皇上，不是白起妄自尊大，年少时白起便将这些兵书烂熟于心，只是怕会错其中之意，故将这些书简都藏了起来，力求身体力行，依据行兵征战之实情以应对，再比较这些书简，如此方能领会先人之真意，
会其真意后，再将兵书藏起望之，依旧是敌情应对破解，才所谓之神也。王上，其实白将军，寡人已站了大半日了，能否坐下聊啊？恕白起怠慢之罪，王上，请。白将军接着讲。孙子还有一言，当年跃入眼帘之际，便让白起心中一紧。何言？合于利而动，不合于利而止。怒可以复喜，运可以复悦，然亡国不可以复存，死者不可以复生。故为将发令者，当谨记先人之教诲，万万不可做亡国殃民之罪人。好，终有一日，寡人要负将军千军万马之重任，为国效忠。白起，万死不辞。其实，眼下，寡人便有一仗，想让将军出马。战何处？无关。秦楚君，我王说得清楚，请楚君往章台觐见我王。如何觐见？以藩臣之礼觐见。放肆！本王岂是你家秦王的藩臣？论资排辈，本王秦王还在他家秦惠文王的前面。本王年尊，也打上你家秦王好几圈。你这个犬牙上去的孺子！骗我，诈我，侮我，辱我！你这个无耻的小人，你背信弃义，你小人诡计，你休想断肠！哎，楚君，请吧，我王还等着你呢。不要！严禁，你给我出来！你这个兔崽子，你这个犬牙上去的孺子！寡人知道，寡人又不聋。你背信弃义，你小人诡计，你休想断肠！
驾到，迎继有失远迎，还望楚王见谅。无戏，无耻，无礼，无义！你这个秃崽子！楚王，这是骂谁呢？是谁让寡人请来的贵宾在这儿坐着？小人该死，小人该死！请楚君觐见。楚王，快快请进。楚王，里面请。迎接，你小子给本王斗，你还愣了点？老楚王，饿了？被你这个兔崽子折腾本王一天了，能不饿吗？那多吃点。说吧，把本王劫持到这儿，寓意何为啊？寡人想要你的烟影之地。燕城、郢都，乃我楚国世代之国都重力，我乃堂堂楚国大王，岂能容你这帮无耻下流的卑鄙手段登场？住手！还有什么卑鄙下流的手段，尽管使出来吧！楚王累了，待楚王到寝殿歇息。遵诏，楚王请。迎接，你这个儒生小儿，和本王斗，你斗得过吗？我呸！你这个儒生未干的小子，你卑鄙无耻！要说这王兄这胆子也是够大的，我总觉着把楚王关在章台啊，早晚得出事儿。出什么事儿啊？出什么事儿？把他关在那儿，这件事你要是让娘娘，娘，王后，王后，娘，怎么了，爷爷？没事没事没事啊！你要生了，要生了啊！来，叫太医，快叫太医！他们刚才说父王，爷娘听话啊，没关系，你父王的事，母后马上就去查，马上就去查啊！你先乖乖的把王儿生下来啊啊！来，把王后扶进殿啊！快，不要紧的啊！
多少？滚开！你是何许人？你叫银姬的娘，你把子过来，叫你把子过来！拜见太后。 辛苦你了，老哥哥。是谁呀？皇上不能出去。敢拦本王，外面定是米八子。银姬那小子闹出此等下作之事，本王就不信他米八子会没听到半点风声。皇上不能出去。米老欢，你是何许人？随我来。你叫银姬的娘米八子过来，快叫米八子过来。 米老欢，你是楚人，本后觉得由你来照顾楚王是最合适的。不过眼下他可不能乱走，这也是为他好。另外，本后不管你过去的爵位是三等还是四等，今日本后将你升至八等之位。谢太后，老奴一定。 好好的伺候楚国，王上。好，那你这就去准备，稍后本后就去看望楚王。老奴遵命，这就去。拜见王上。拜见王上。 皇上，你把老楚王骗到了武关，应该不是为了他的阴影之地吧？是。你是想和楚国彻底了断，好与齐结盟？母后说的皆是。好，那如今事情已经按照王上的意思做了，老楚王也在我章台住下了。 那现在听听各位的说辞，自然也无妨吧。好，大家议议此事。臣以为此事利大于弊。当今局势。 已非秦楚齐三强并立，齐楚垂杀一战，楚国国力大衰。北边的赵国不说，那些小国，韩、魏、宋、燕，已然倒向齐国。臣担心，长此以往，以齐国为首的各国必然合纵再攻我国。故此，破局首善之举。 应该是抢先与齐国结盟，故王上绝楚蒙齐之策乃是首善。大家认为呢？二弟所言甚是，二舅公所言甚是，儿臣和二舅公想的一样。楚王已扣留于此。 绝处不在话下，蒙齐更是小事。然，王上绝处之手段，必然会背离王上的初衷，不但破不了合纵之局，恐怕还会招致别人聚众攻我。舅公，你也太危言耸听了吧？我也希望是危言耸听啊。 但恐怕祸事已迫在眉睫了。我不信。与强齐结盟，楚国能奈我？天下能奈我何？王上这话的意思，是要把秦国的安危置于他人之手吗？如果齐国弃我不顾，王上该当何处啊？荒唐！我抓楚王，就是为了齐国。
齐国怎能又反过来攻我秦国呢？再说，我抓着楚王已经是绝楚，既然已经绝了楚，那我还留着楚王坐身边干什么？放他走便是。如果楚王不走呢？或者楚国不让他回去呢？什么？楚王不走，楚国不收他，为何？臣也不知为何，只是推测而已。不过，即便放他回去，他还长着一张嘴呢，把这件事情到处乱说，还不如不放他回去。你们大家认为如何？你们认为如何？儿臣和二舅公想的一样。二舅公说的有道理。要待各国没有听到风声之前就了结此事。故此，首善之策，应该把楚王留在这儿，对外边说，楚王与我王相谈甚欢，在我王盛邀之下，游览我大秦美好河山。流连忘返，姑暂且多留些时日。只能这样了，我这就去会会楚王，看看有没有回旋的余地。这个事情也得赶快让齐国知道，尽快达成秦齐联盟。只可惜呀，老楚王在秦多留一日，大王你足智多谋的手段，就更容易传到各国密探的耳朵里。然后再传到他们母国的君王耳朵里，这样一来，大王名声大噪。只是不知道是香还是臭了。福儿、李儿，儿臣在。这件事情你们乃奉王兄之命所为，所以我就不追究你们。只是眼下你们都各自有了封地，我看你们都应该回去学一学如何治理你们的封地，不要再闲扬无所事事了。娘，儿臣宁愿不要封地，永远守在娘身边。去收拾一下，今日便离开。若三年以后治理封地得当，我便准你们一年回一次咸阳，否则就永远不要回来。娘，娘，去吧。娘，儿臣定会好好治理封邑，三年后再回来见娘。娘，您多保重。白起，微臣在。你和他们两个不一样，你应该分得清是非对错。当年你护送我和王上入秦，出生入死，我们有生死之交。今后只要我在宫里一日，无论是王上还是我，你只要看到有不妥之处，就一定要向我禀明。白起，我当着王上的面跟你说这句话，你可听清了？白起，可听清了？臣听清楚了。恭喜王上已经成为父王了。恭喜王上。好了，我这就去会会楚王，真不知道能不能封上老楚王的嘴啊。太后，
王上跟我来。姐，你在殿外听着。太后，太后驾到！我的老哥哥在哪儿呢？你们怎么也不早些告于本后知道他在哪儿呢？看看，还真是本后的娘家人来了呢。本王就不信你不知道。不过本王看到你还是很高兴嘛，你呀，还是那么美。美吗？嗯，都老了。本王最大的错事是什么？就是当初没有把你留在本王的后宫。哎呦，本后可没那个福气。这如今我们两家的儿女能够成一家，我已经知足。我是说啊，要是当年你我成了好事，我也就不会受你的儿子的欺负了。楚王是在说我儿吗？本后可有三个王子，你说的是哪一个？再说哪一个会有这么大的胆子欺负楚国的大王啊？怎么，还不给楚王上酒？上酒上酒，边吃边说。10年没见了，可再次相见，却是你的儿子把我骗到了你秦国。楚王莫要乱说，怎么能说是骗呢？而是本后亲自请来的贵客。你？我是你请来的？对呀。那为何东国假扮的秦王，把本王骗进城以后，又把本王的侍卫全部都堵截在蒙城之内呢？哎呦，这个嘛，也不怕老哥哥你笑话。要说起来，本后也很生气，这下面的人有时候办事情真是让人哭笑不得，连个迎来送往的礼仪都做得不周到。老哥哥，你可千万莫要被这些下人给弄得恼怒了，回头我定然严惩他们。那之后呢？你的儿子也就是秦国之王，把本王押解到章台，且要本王给他行藩臣之礼。其后呢，又胁迫本王要我把楚国的鄢郢之地割让给他。再其后呢，我就被软禁到这个请殿里面，这种种也是你太后的诏命。老哥哥，一定要把事情弄得那么明白吗？呀，我的好妹妹呀，准备一桌酒菜，把所有的伤都往自己身上揽。然后说几句好话，把本王给糊弄了，然后你就想把这个事儿给了了。老哥哥，这样不行吗？哎呀，寡人也觉得奇怪呀。寡人是糊涂了一辈子，如今被你们母子俩这样把我给一糊弄，我反而不糊涂了。好啊，那我们两个明白人就好好说说。如今呢，寡人算是明白了，你的王儿闯了祸，你这个太后替他擦屁股。
这世上万事，总有个解决之法吧。那你想怎么解决？本后今天来，就是亲自要给楚王你赔罪呀。接着，再亲自把楚王你礼送回国。那要是寡人不愿意呢？那楚王想如何呀？你的儿子把本王骗到了秦国，还要本王把楚国的燕影之地割让给秦国，那么本王也想要秦国的越贤之地吧？你说什么？把秦国的岳阳、咸阳割让给楚国，那么本王就马上离开秦国，同时向世人昭告，楚秦两国君王，五官一会，两国之盟好，比以往更坚实，坚实如金。楚王国事繁忙，就不想早些归国吗？不急不急，寡人不急。要太后你把秦国的新都、旧都都割让给楚国，的确是非同小可，需要秦国的臣子们好好商议一下。楚王这是威胁我秦国了？呸！我哪敢威胁啊！本王现在都是你秦国的阶下之囚，我哪敢威胁你啊！哎呀！只怕楚王你如此这般的盘算，最后只能是白日做场美梦罢了。没想到啊，历来都是秦国找楚国的麻烦，弄得我楚国国无宁日。今日倒好，贵国大王亡火自焚，苍天有眼呐！有意思，太有意思了。太后，太后不必被嬴稷如此委屈为难，韩聂还在秦国候命，寡人立刻派人将这里的情况一一告诉他，令他立刻与齐王会面，与齐结盟。继儿，我是为了你，可也不都是为了你。但愿秦齐联盟能够先行签订。封封出去，就说楚王在我秦国巡游，此事能瞒一日，就瞒一日。太后。无论如何，嬴稷是不想让你们有什么挽留的余地，才出此绝楚之策。所以，太后不必对嬴稷如此。继儿，我常常想起我们在燕国、赵国的那段日子。你看，这世上之事千变万化，跟你是我儿，我是你娘，这事不会变。有时候我又想，或许你终究不是我儿，只是借我肚子生出来的王。
看着点，方便一下。来。吹青草，白露成霜。